都这么说了，你还要忘了我吗？再也不会了。听不见是吧？不走是吧？好，那我走。不是走了吗？还回来干什么呀？我忘了拿洗漱用品。又忘了拿什么呀？忘了拿游戏机。还忘了什么呀？这次不会忘了。你还忘了我？阿言，说实话，当我知道你的腿是因为我爸爸才变成这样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愧疚。我不知道我现在对你的爱里面有没有责任和愧疚，但我只知道我很爱你。我想跟你在一起，无论是两年前、现在，还是以后，我都不想和你分开。我想我们永远永远在一起。我想你可以一直陪着我。我都这么说了，你还要忘了我吗？不会，再也不会了。对不起，心怡，是我误会你了，是我钻牛角尖，是我错了。那你还要去二楼住吗？不去了。那你还要赶我走吗？不赶了。那你还嫌我的毛巾脏吗？不嫌了。那我的脚好凉啊。那我给你打热水，帮你泡脚。不用了，只要你以后都听我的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不哭了，我都听你的。